今天呢要推荐这个夏日保养小物给大家，但为什么有两包呢？因为一包放不下。我通常呢去健身房就是这样，以最快速的速度保养好，让大家觉得哇，你看它都不费吹灰之力，怎么可以保养这么漂亮？实际上健身房根本没有人在看你，这自己心里的小剧场啊。好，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哦，如果你跟我一样很常在健身的话，当你健身完要赶快洗澡，又或是有洗面乳之类的，赶快洗干净之后，然后赶快做一个简单的保养。做什么保养呢？例如这个随身携带迷你的玫瑰喷雾水，就是这样喷一喷，嗯，好保湿哦。然后呢，头皮也是，我啦自己如果在健身房没有办法立刻洗澡的话呢，我就会赶快喷头皮的化妆水。这两瓶是我真的缺一不可的东西，所以这两瓶是有一定我必备，一个脸部的化妆水，一个头皮化妆水。再来，如果呢今天的这个黑眼圈比较重一点啦，就是必须要带着遮瑕膏。还有这一定大家都有用过，就是擦护唇膏，然后呢护手霜。那如果你有上一点遮瑕膏，小粉饼也要带着。还有女生不能少的就是一点点有颜色的口红，其实这样子呢你从健身房出来就会觉得看起来非常的这个拽。那这是小包的部分，大包里面有什么呢？我刚刚说的就是要很快速的做好好的保养嘛。第一件事是什么？先洗脸，用洗面乳洗完脸之后，然后把瘦脸神器面膜敷上。敷上面膜之后呢，我就会赶快拿着我的洗发精，我在健身房很忙，洗发精赶快进去洗澡。然后呢洗完澡之后要干嘛？一定要擦乳液呀。你看看我的东西是不是很多。吹完头发之后呢，开始面膜也敷好了，这时候就要来做脸部的保养了。脸部的保养很简单，因为已经敷完了面膜，我就会直接擦保湿精华液，然后再加这个润燥，这个大家一定也不陌生。这两瓶还有再加上这一个，这三瓶是我一定会每一天都会擦的保养圣品，这三瓶绝对少一瓶都不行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还有我也会带着这个按摩棒。 Oh no， 不是你想的那一种哦。这个呢非常的好用，因为它可以来按摩全身，也可以来按摩你的头皮，然后肩颈这两个小点点呢是可以来按这个这边，有没有让你疲劳看了一天的帅哥眼睛觉得啧啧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子按它。最重要最重要的是，当夏天来临的时候，有一瓶东西是我以前从不擦，但是后来觉得还是要擦的，防晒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以前呢不擦防晒乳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好油腻。这一家的这个防晒乳是非常非常的清爽，它是水状的耶，这么大坨这么大坨，马上吸收给你看，是不是？所以呢这就是我个人的这个随身都会携带的小物，然后一定要必备的保养品。好，等到结束之后呢，因为要来上 Vogue 是这么的时尚的杂志，对吧？所以呢一定要配时尚的这个单品，所以昨天去买了 Fendi 跟 Gentle Monster 的眼镜，接下来你就可以戴着太阳眼镜，迎接烈阳。